读诵混合茉莉的风，回忆里被爱那股激动，天色好红。虽然现在夫妻俩没有以前年轻的时候那么多互动了，但对彼此的关心却丝毫不减。就算有时候五花肉口臭，菜菜也不会真的嫌弃。反观家里另外一对情侣猫，虽然表面恩爱，但真要出点什么事儿，比谁都互相嫌弃。我都拉稀了，你还打我？臭死了！别 emo 啦，看妈妈给你准备了什么。这可是西野同款 buff 天然粮，把6种天然植萃成分融入在肉里面，猫猫一点都不抗拒，吃的贼香。最近便便都结实了，就是吃的 buff。你看现在胃口好的不行，而且里面还有80%肉骨内脏，还原猫猫生骨肉，猎食天性，给猫咪更全面的营养。没事儿，我不饿。